我是卡迪热赫曼。现在已经冬天了，我们培训班已经开始了。今天来的学员20多名，我们的兄娘也特别喜欢刺绣，就这次我们刺绣兼职培训，我们的培训的时间大概15天左右。我们16年4月16号，我们去广州大学培训。培训的当中，我们学了好多设计方向、书法方向、彩色方向，学了好多技术。我们做出来的各种各样的产品，文创产品。我们的产品是全是年轻人比较喜欢的那样子。我设计的各种各样图片是以前是帽子上、抱枕上、枕头上用的。我们观摩团队合作以后做出来的各种各样的产品，耳机、笔记本、抱枕等等很多的作品，新的作品。这个是我的新房子外面下雪的呢，房子里面很暖和、很热的我可以穿一个衬衣就可以了。我就这设计的图片发给我们的兄娘，他们说出来，我们的兄娘接订单挣多一点的钱，他们的每个月的收入2000多3000元，他们干得多挣得多不出门者可以挣钱。我们创造各种各样的产品，接更多的订单，我们的兄娘挣更多的钱，生活越来越好。我想的明天更好更美。